雪糕刺客和大测评，今日消费，都花的。茅台冰淇淋，这么2小碗加这么2小块，339元子，都花的。这么贵，包装还这么不人性化吗？这么开的呀？你们能听出这个感觉吗？它是冰沙，这个是酸奶口味的，它是奶油冰沙加点散篓子，它是酸奶冰沙加点散篓子。你茅台你多。这叫梦龙悄悄杯啊！这是3盒香草坚果，3盒布朗尼，241。都花的。哇！布朗尼冰淇淋甜酒风味啊，我没吃出来感觉有什么酒味，外面这个巧克力很纯很厚。这盒里面什么都不给带吗？我就知道。我更爱吃这个什么悄悄杯啊。对，这么的话，觉得1小块或者是这1小杯是大概在16块钱左右。我一直觉得它这个口感还是非常好的啊，就有一点有点甜，其他的都可以。它算这些刺客里面就浅刺了一下。哈根达斯冰淇淋杯啊，这是20杯，380元子。都花的。这1小杯叠19块钱，各种口味啊。这个他真没给我带勺啊，1杯19还不给我带勺啊。哇，好吃啊！草莓味比较常见，我尝个别的。这个是薄荷味吗？抹茶味，香草味，芒果味，奥利奥味，蓝莓味，夏威夷果。你看这个就给带勺，那个就没给带。哎呀，哇，这个夏威夷果里面有果碎，虽然它很贵，但是它有坚果碎，味道很美味，好吃。虽然说价格上刺到我了啊，但是也甜到了我的心里啊。每种口味都很好吃啊。猫山王榴莲冰淇淋这2盒6支220元子。都花的。原产国是马来西亚。看看这配料表，包装是这个样子的，像不像一房榴莲肉？你吃的口感特别像那个冻的那个榴莲肉啊。你配料表里面写着榴莲果肉，怎么证明你这个榴莲肉是猫山王的？一个36块钱，你凭啥呀？我家铁铁都说了，好果不做冰淇淋。这期雪糕刺客在我内心的排行由低到高是啥呢？哈根达斯、梦龙榴莲冰淇淋和茅台冰淇淋。那个哈根达斯虽然稍微贵一点啊，但是品质说心里话，真的感觉要比那个梦龙好一点。像这个榴莲冰淇淋，我说实在，要不是说茅台冰淇淋太贵了，它就排第1了。因为我觉得那大可不必，你都不如买点那个速冻的榴莲肉吃了，还便宜。至于说茅台冰淇淋啊，就是